我今天会分享的产品呢，是我们这个 Aura Care Gift Set。 为什么我今天会分享这个产品呢？相信过年期间哦，大家是不是都要准备很多的这个礼品啊？准备好了吗？还没有，那刚刚好，今天听完呢就可以回去买了。OK， 这个 Aura Care Set 哦，非常的棒。为什么？因为呢，它里面呢有所有这个口腔需要的这个清洁用品，从牙膏、牙刷到这个旅行组，还有这个非常贴心的这个牙间刷。 牙缝间的这个刷，然后呢，再来呢，它还有什么？它还有一个非常好的预兆，什么？因为一盒是多少钱？88，华人是不是很喜欢发发？这样子哦，就要送这个给你的家人、你的父母、你的这个生意伙伴，让他们接下来2018年都会发发发发，好吗？就要送两盒还是送一盒？ 双喜才会临门哦，所以要送两盒，OK。然后呢，里面这个牙缝刷我一定要讲一下，因为它真的非常好用，而且很贴心，有两个设计，一个呢是这个直的，就是给你剔前面的那些牙缝的，另外一个呢是一个很像器型的 L shape 的，它可以给你清理里面的牙缝，所以非常的方便哦。你不用很像哇很辛苦，像外面的这样把那个嘴巴拉到大大，不用。 L shape 的很轻巧的就可以做清洗了，所以这是我们的 Aura Care Set 啊，重点就是呢送礼加品，还有什么？还有 PV 可以拿哦，非常的棒，对不对？第二个呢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的食品类了，马来西亚第一个食品类就是我们的这个 Sandwich Level， 来自台湾的夹心海苔。刚刚我们的这个玫瑰大使 Jocelyn 也是有讲到，如果有打工的要送这给老板，是不是？送了要改一点呐，好讲夹心海苔。 但是来到爱多美不用怕，因为哦，每一天都是你加薪的机会，只要公司出新产品，你就加薪了。OK， 所以这个加薪海苔呢，它非常的棒。为什么？因为这个台湾哦，加薪海苔工厂的老板的理念非常的好，他在做这个加薪海苔的时候呢，他严选所有的原材料，然后还有这个。 制作过程呢都是非常严格的。为什么他要这么做呢？就是因为哦，他要让每一个消费者吃到的产品呢，就很像他自己的孩子吃到一样安心。所以如果这他自己的孩子都可以安心的食用的话，每一个消费者呢都可以安心的吃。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过年期间大家是不是会吃很多年饼啊？对不对？那年饼吃了很容易什么发热气。 对不对？所以这个夹心海苔呢，它是用低温烘烤的。然后里面呢，这个海苔跟海盐哦，是用我们这个孩子韩国的环境比较优势的这个海盐跟海苔所做成的。里面呢，还有来自美国的这个甜杏仁，甜杏仁哦，有这个研究显示呢，可以降低这个老人痴呆的发生，所以是非常好的，老人家很喜欢。然后还有这个来自台湾的紫米，还有中国的这个南瓜子，南瓜子也是长辈非常喜欢的，很有嚼劲哦。所以呢，这个送爸爸妈妈一定很好啊。坐坐我哦，就买了两箱回家。啊，我妈妈非常的开心哦。以前都要搬一大堆有的没的回家，是不是？看到 shopping 要买买买，又买到很累，这样这个不用买啊。我直接订了350块寄到家里，我妈妈收到两箱，非常的开心，对不对？她直接就提了一盒非常漂亮的，像下面那个盒子，就开始送左邻右舍。这样子漂亮的一个盒子哦，其实算到来比外面的便宜很多。像外面如果你在 shopping mall 看到这样子一个包装的夹心海苔的话，都要大概10多块马币。 那爱多美的哦，一箱有5大盒，就是下面那种盒子5大盒。那算到来每一盒是有8包，每种口味2个，然后一个包装呢算到来是8块7毛半，是不是比你外面更省钱？如果你外面买15块一包的，来到这里直接现省，好不好？ 好，又健康又廉又比较平价的，当然是要选爱多美的，对不对？那这样子一箱的话呢 ，PV 是20350块，健康又好吃。新年期间呢，一定要分享给身边的人哦。他吃的好吃会不会问你呀？会，他问你的时候哦，不是你三番跟他讲，是他三番问你，所以你一定要分享。OK， 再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Sira Baby 这一套呢，上一两个月前的成功学院12月的。 有没有人有来的举手？有吗？有哈、哦，有来的人是不是都有拿到一盒？开始用了吗？用了，哇，用的人很少哦，没有用的人比较多。那为什么很多人不会用？
对不对啊？他叫希瓦贝贝，刚刚看广告里面是不是看到一个 baby？ 很多人都讲是不是给 baby 用的？是，它是专为婴儿而设的一套产品，但是呢，它不是只是给婴儿用，它是给所有的人用的，它适合所有的皮肤性质，尤其是针对呢这个干性皮肤、过敏性皮肤，还有这种湿疹啊、奶癣的皮肤非常适合。里面呢有添加这个天然的神经酰胺，这个神经酰胺呢，它可以在我们的皮肤表层形成一个保护膜，这个保护膜会降低你的皮肤呢对于外面的伤害 ，OK， 它会提高你的皮肤的免疫力哦。那有没有人家里有宝宝的？像我有一个要即将三岁的女儿，那我的女儿皮肤非常敏感，小时候很容易在哪里过敏？小时候很容易在这个脸颊两边，喝了奶之后的奶癣，还有什么？还有金钱癣，颈项这里红红啊，手这边红红，还有呢，大人也是会，像男生哦，流汗了，每次没有快快冲凉啊，没有做好清洁，背后呢，大腿呢，很容易有这个湿疹。这样子 ，Serum Baby 这一套产品也可以帮到你。冲凉的时候呢，可以用这个 Shampoo and Body Wash 全身做清洗，包括头发也可以。但是如果你是像我这样子长头发的呢，就不建议了。为什么？因为这样子的话呢，你的头皮跟头发都不会做到很深层的清理，身体是没有问题的。那它里面有一支 Lotion 跟一个 Cream， Cream 的形状跟我们那个 Foam Cleanser 的形状是一样的啊。那它怎样区分呢？很多人会混淆。那我就告诉你，比较过敏会发有在发炎的，像那些湿疹的部位呢，还有脸部啊这些部位，就用 cream 来帮自己涂，或者帮宝宝涂，或帮有过敏的人涂。然后呢 ，lotion 呢就是大面积的涂抹，像身体啊。然后有一些人哦，不管大人小孩都会有面对一个问题，他的小腿每次会看起来白白的一层，没有看过吗？然后你如果他抓了脚，你会看到有线了。白白的一条一条的血，这样子的话，这种人就非常适合用我们 Smart Baby 里面的 Lotion 跟 Cream。11月的时候，我们去这个韩国做考察团，对，大使考察团。然后我也发生了一个小小的中间的一个小故事，就是我忘了天气很冷，然后我的袜子不够长，鞋子又不够高，所以我小腿的这个部分呢就龟裂了，那种裂一块一块这样子，然后马上。就很感恩有 Serum Baby Cream， 我一涂上去哦，涂了大概一个小时后就没有这么痛了啊，也没有这么痒，所以这个真的非常的好用。然后呢，除了 Serum Baby 可以保护我们的身体之外呢，我们的头皮也是要进行很好的护理的。新年期间要不要见很多亲戚朋友啊？要哈，那做了爱多美一定要越来越美的，对不对？像这个时候就要除了照顾你的脸。你的身体还有你的头发是要做照顾的，所以呢，爱多美呢在前几个月就上架了一套新产品，叫做 Scalp Care 2 Set。这个 Scalp Care 2 Set 呢，它是针对这个头皮来做护理的，它里面有28种的这种草本萃取精华，然后呢，也经过24名人员的这个临床研究呢，证实了它会有效的改善头皮问题，包括这个头皮屑的问题。干性的这个头皮还有油性头皮都可以做到很好的调理。那它调理之后呢，它要怎么去做保养？它里面是一支 shampoo 加一支 conditioner， 非常大支的。 OK， shampoo 呢你挤了放在手上，头发湿的洗干净之后，你会有一种冰冰凉凉的感觉。然后这个 conditioner 非常特别，一开始我看到的时候其实我有一点犹豫，因为一般上我们听到 conditioner 都是 for 头发的，但是这个 Scalp Care 的 Conditioner 呢，它是否头皮护理的。你洗干净头皮了之后呢，你把这个 Conditioner 取适量涂抹在头皮上面，然后去做按摩，按摩了之后呢，用温水冲掉啊，不要太烧哦，不然那个头皮它开打开了，你的毛头发会比较容易掉掉，然后你滋养它了之后用温水冲是最好的。 OK， 所以呢冲洗之后，这样子你就结束了你的头皮护理。那会有很多人都有这个疑问，就是哎，爱多美不是有很好用的草本的这个洗发水跟 conditioner 吗？那为什么还会出一套 Scalp Care？ 那它最大的差别就是 Scalp Care 是针对头皮的，那草本呢，它是针对我们的这个头皮里面 深层的护理，让你不要这么容易掉发脱发。最大的差别就是呢， Scalp Care 没有了那个中药的味道，
换来的是轻轻的这个淡淡的香味 ，OK， 然后还有一种冰冰凉凉的感觉。但是呢，我个人有一个建议，就是如果你有在用 Scalp Care 的伙伴呢，我也推荐你呢，也要在家里准备一支什么我们草本的 Conditioner。因为如果你是长头发的，这个 conditioner 是否头皮，那你的头发下半部呢，就要用这个草本的 conditioner 来做滋养，才不会干。OK， 所以呢，家里就要备着啦。OK， 然后呢，这个 scalp care 的话呢，一组价是113块一组，然后呢，可以用好久哦，两三个月吧，如果家里自己一个人在用的话。而且呢，男性会通常比较喜欢这一组，因为它冰冰凉凉的，非常舒服。OK， 然后做了头皮的保养，脸部的保养，相信大家都认识艾多美的四件组、六件组跟我们的这个顶级逆龄保养品 Absolute， 对不对啊？但是呢，还有一组通常大家都会比较忽略的，就是我们的这个猫系列，温和洁净系列的。OK， 我们的卸妆水还有我们的这个泡泡慕斯，像这一组呢，适合怎样的皮肤性质？它适合呢比较干性还有过敏的皮肤性质。如果你想找的产品是偏向保湿一点的、温和一点的，我非常推荐这一组。然后呢，它的这个猫 cleansing water 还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就是呢，你可以一边清洁一边做保湿。啊，这里的人有没有说卸了妆之后皮肤特别容易起屑屑的，鼻子啊、脸颊会脱皮的？那这个呢就可以帮到你了。它的用法呢会跟我们的这个四件组里面的深层卸妆乳一点点的不一样。它上面这边有一个挤压的一个地方，你需要配合这个化妆棉按压湿了之后呢，在脸上轻轻的做擦拭。不管你是化大浓妆还是你化淡淡的妆，甚至你不化妆，它都可以拿来做卸妆。你会发现呢，你用了一段时间过后呢，皮肤比较不容易干燥脱皮，然后也比较保湿。OK， 虽然我们的官网上面是有说是卸了之后可以不用洗的，但是我个人的建议就是还是要洗，因为尤其是像干性肌肤跟过敏性皮肤呢，真的要做好非常好的这个清洁动作。所以呢，它的猫系列第二支就是我们的这个猫 Bubble Cleanser。猫 Bubble Cleanser 呢，有几种人特别喜欢。第一种，要快要简单，尤其是男生跟青少年。第二种哦，有时候晚上比较迟回家，懒惰了的，这个也很适合。为什么？因为呢，我们的风干是不是要打泡泡啊？啊，要把泡泡打出来才会越洗越保湿，黑橡皮不去糖才会跑出来哦。那这个呢，非常的方便，打开盖子过后，你挤出来就直接是泡泡慕斯了，不需要打泡泡。大概平均我这样子这样大张的脸啊，两到三个泵就非常足够了所以呢，它非常快速跟非常快速跟方便。那如果说出国的时候不想要带到一整组，那这个是你很好的选择，尤其去冷天的国家，这个很好用。OK， 它的价格呢，在旁边可以看得到，这个猫 Bubble Cleanser 呢是40块，那猫 Cleansing Water 是60块。OK， 它如果比起外面的这个卸妆水的话呢，它便宜非常的多，尤其是针对干性跟敏感肌的，它真的非常的值得哦。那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的防晒。我们做好这个温和洁净啊，上好保养品过后，其实有很多人会忽略防晒这个部分。为什么要防晒？你们知道吗？如果你们做了很好的清洁跟保养，但不防晒，那前面都等于零了。因为哦，现在最可怕的是什么？紫外线让自由基增生哦，老化特别快，还有什么细纹特别容易跑出来，所以防晒非常的重要。那防晒要怎么选择好的防晒啊？好的防晒呢，你一定要看它的 SPF Sun Protection Factor， 防止这个 UVB 对皮肤的伤害的，也就是说防止晒伤这个部分，还有它的 PA Protection of 那个 UVA。OK， 所以这两个呢，防晒系数一定要足够。像以前我们都会一般上觉得 SPF25 跟 SPF30 会很足够了，但是现在哦，根本不足够。为什么？因为哦，你看室内这些灯啊，全部都是有紫外线的。如果出到外面，太阳大不大？大哦。刚刚我站在外面哦，看到伙伴的时候，很多都跟我讲，外面很热，里面很冷哦。
哇，外面很热，就代表说太阳很大。那防晒有没有做好就很重要了。我们艾多美的防晒呢，有两个颜色 ，SPF 50 PA 三个加，属于系数非常高的了。而且重点就是呢，它涂完之后不会有那种油油腻腻的感觉。一般像人家听到 SPF 30以上，都会跟煎蛋联想在一起，那个脸油到可以煎蛋，你们听过吗？听过哈。以前我用一个牌子，一支白脱快，但是呢，真的。刚刚涂上去还好，越涂越时间越长哦，就出油的越多。那我们的防晒是不会的，它涂上去非常的清爽。然后还有两个颜色可以选择，一个是这个肤色，然后还有一个是这个珍珠白，也称为无色防晒。那你可以怎么去做选择呢？像我自己是非常的偏爱肤色防晒的，因为它有一点点的润色效果。像平时在外出门的时候，我的防晒会涂两层。那每一次涂的量是多少呢？很多人跟我讲，他一直防晒用整年，我眼睛大大看住他，这样你是有涂还是没有涂？那防晒一定要量要够。什么叫量要够？每一次用的量最少都要在1 gram 到3 gram 左右，知道吗？1 gram 到3 gram， 就是呢，你挤出来了一坨了，那个只是你一个额头，不是你一个脸。啊，额头大一点的要更多了哈，所以哦，上两层才会够。像我自己就上很多。如果你上的薄一点，那你就会看到五年后的差别，就是长了斑、长了细纹。那为什么涂两层的人没有？因为 UVA 跟 UVB 哦，保护着射不进来。所以呢，我们的防晒呢非常的棒，而且价钱也很合理。可是如果你今天想要做的是提亮肤色，像有些人肤色不均啊，比较容易干啊，那你可以选择珠光白的，它有很好的提亮肤色的效果啊，尤其是男生。不喜欢擦了有颜色的啊，可以选择珠光白的防晒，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那涂了防晒之后呢，还需不需要上妆？基本上防晒是没有任何遮瑕效果的，肤色防晒也只有一点点润色。如果你想遮瑕的话呢，可以另外再加我们爱多美的 BB Cushion， 或者是我们六件组里面的这个BB Cream， 它会有非常好的遮瑕效果。OK， 那除了 sunscreen 之外，化了美美的妆，最重要的就是什么？口红，爱多美是不是刚刚补货啦？大家抢了没有？抢了，我抢了全部齐的颜色了。所以呢，我们的这个lipstick 哦，我其实非常的喜欢。一般上我们在外面会看到的 lipstick 呢，会分成几种，一种非常的保湿，就是一涂上去感觉好像有一层油的那一种，然后它的持久性非常的不好。那一类型的，因为它属于保湿型的。另外一类型的就是比较干的，属于雾面唇膏，会有一点软唇效果的。那那种的话卸起来会不好卸。可是爱多美的这个口红呢，它属于中间，就是呢它又很保湿，可是呢它又不会很干，它介于中间。而且呢这个口红哦，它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呢它不显唇纹。唇纹是不是很多人都很怕，会看起来很明显很深，对不对？那这个口红用了之后呢，不显唇纹了，就是说它会帮你遮盖住很深的唇纹。所以这个口红哦非常的棒。像外面如果你要找这样子的口红的话，一般上没有马币100块基本上找不到，甚至比这个价钱更高的都没有它这么保湿好用。而且它的这个颜色的持久度呢，基本上如果你没有吃东西或喝水的话，它的持久力是非常好的。 OK， 而且这个口红有一个很大的特色，除了它的颜色选择非常多之外呢，它是有 magnet 的。你看啊，我放回去还会自己关。外面百多块的有吗？没有哦。如果哦女生出去的时候哦，人家也补唇膏的时候，你要快快拿出来嘞。然后人家盖到半死的时候，你要这样子放下去，就这样，然后就盖到了。所以哦，这个时候人家就会问你，哎，你用的是什么这么有 magnet 的，而且包装这么漂亮，价钱又很便宜哦，才多少钱？58块，10个颜色，分为3个系列。如果呢你喜欢比较自然的纯色的。啊，走什么裸妆，韩系裸妆系列的话，你可以选择402、403、404、405，这个系列的，因为呢，它属于这个玫瑰系列
OK， 亮色系呢是从406、407、408、409，它会非常的亮。像409是我非常中意的颜色，我很喜欢409。啊，409今天回去就断货。然后409呢，为什么我很喜欢？因为呢，它就属于辣椒红，正红色。有一个牌子，很知名的品牌，它有一个正红色，每次断货的。它的正红色跟我们的正红色其实非常的接近。以这样子的价钱来讲，艾多美的口红的调色的颜色已经做得非常非常的棒了。然后它还有一个芭比色是408，是我们另外一位玫瑰大师 Isis 的最爱啊。你转去看他的嘴巴，就会看到408了。然后呢，今天我用的是现在很流行的颜色，叫藕粉色。403跟413都是属于藕粉色系列，一个颜色比较深，一个颜色比较浅。这样如果你想要有这种像韩系现在的妆容啊，比较走藕粉系列的话呢，你可以选择这两个号码，非常推荐。那如果你很喜欢像模特儿的那种嘴巴很像很深的那种土红色的话，你可以选择432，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OK， 然后呢，除了 lipstick 之外呢，是我们艾多美非常棒的产品。我们也有一个很好很好的产品，叫做 lip treatment。这个 lip treatment 呢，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因为我是一个很喜欢擦唇膏的人。如果有跟我相处一整天的人，就会知道我动不动就会拿唇膏来擦。那为什么要擦唇膏？女生把皮肤保养好了，对不对？但是呢，很多人你一看她的嘴唇哦，有些是不爱喝水，有些真的是嘴唇很干，会一块一块结块，然后唇纹很深，笑的时候很美，关起来的时候够力量，吓死一只苍蝇哦。所以呢，这个 lip treatment 就非常的重要，因为呢，它里面有这个乳木果油跟这个洛梨油，还有玫瑰油哦，它有很好的润唇效果，它可以做非常好的保湿。只要你的嘴唇保湿好哦，上什么颜色都会很漂亮。而且哦，嘴唇呢，你在讲话的时候，人家都会看着你的嘴唇，对不对？那如果一块一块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有点不好意思？会哈，对不对？所以唇部保养很重要。这里跟大家分享一点小小我自己保养嘴唇的一个pebble， 就是呢，我会分成日间保养、跟夜间保养，还有妆前保养。那日间保养就是如果平常我没有上唇膏、没有化妆的时候，就是一直涂，你想到你就涂一下，想到就涂一下，这是养成习惯。那夜间保养的话呢，就你可以在晚上的时候把唇膏涂得厚厚的一层，很厚的那种哦，真的看起来油油的，因为也没有人看到你啊，除了结婚有老公看呐、啊，不然就老婆看啊，所以涂厚厚的一层，然后早上睡醒的时候刷牙的时候用我们爱多美的这个黄金牙刷，顺便代谢一下角质，就不会看起来嘴唇很像干干的。那牙刷因为很轻柔哦，所以也可以顺便代谢。假如你用外面的牙刷，那我就不建议了，一定要用爱多美的、啊、OK。然后呢，妆前保养就是还没有开始化妆之前，可以先上一层厚厚的，再上你的防晒啊、遮瑕啊等等等等的，做到最后的时候，用纸巾轻轻按压掉表面，然后再上唇膏。啊，刚刚这个爱多美的口红呢，我忘记讲一个，就是呢，爱多美的口红上去，它会在表面有一层光泽感。就是看起来水嫩水嫩的，但是现在有人喜欢雾面的口红，对不对？那我会建议你呢，用这个纸巾轻轻按压一下，把表面的这个亮亮的这个滋润度按掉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它会比较呈现雾面的啊，也可以做到你想要的雾面唇彩，但是又非常保湿。这样子讲来讲去，男孩子会不会涂口红？不会哈，对不对？这样子会不会讲，哎呀，我十支都买不到？不要紧，爱多美帮你做了一支最特别的，我们叫它什么？变色龙变色护唇膏啊！这个变色护唇膏你打开呢，它是这个淡淡的粉红色 ，OK， 它会跟着你嘴唇上面的湿度还有温度做变色的这个动作。那如果你要它变得颜色更漂亮一点，这样平常就要用 lip treatment 做好保养，让它的湿度够，它变得颜色就会更漂亮。如果你擦第一层的时候，它会是浅浅的粉红色。然后浅浅的感觉像很自然的，男生也可以用，像有些男生会觉得，哎呀，嘴唇感觉白白的，或者唇色不好看的，
啊，唇色很深的，那也可以用这个来稍微盖一盖。第一层浅浅的，你再上第二层的时候，它的颜色就会再深一点点。你上三层的话呢，其实颜色就算蛮持久了。所以这个呢，也是适合男生跟女生。像不画唇彩的，就是他讲，哎，我这辈子都没有买过口红的，那你可以试试看这一支，非常非常颜色很自然。OK， 这样我们的唇彩系列呢，价钱都非常的平易近人。像我们的 Lip Treatment 哦，大概才22块，然后我们这支变色唇膏呢是多少？53，比我们的口红还更便宜哦。OK， 所以这样子的唇彩系列呢，其实已经可以满足很多人了，男生女生他都做到满足。像我刚刚讲的那个 Lip Treatment 保养，不是只有女生要保养哦，男生也是要保养的，对不对啊？不然等你 kiss 老婆的脸，老婆讲怎么你的嘴巴这样粗的？ OK， 然后呢，最后呢，我跟大家分享的是艾多美的这个精油贴布。那为什么今天要分享精油贴布？因为过年要到了，大家会不会吃很饱？会哈，除了打扫会腰酸背痛之后，也会吃得很饱。有些人就会什么大鱼大肉很难消化，对不对？那这个时候精油贴布就可以出来了。可以怎样？精油贴布除了可以粘在酸痛部位呢，它也可以呢，在你肚子胀气消化不良的时候贴在你的胃部，然后胀气就贴在肚子上面。OK， 然后呢，如果这段时间哦睡不好，会不会感冒啊？有点小伤风啊，早上起来洗洗漱漱啊，老人家讲的，在这个时候精油贴布就可以拿出来贴一贴。那晚上很迟睡，睡不好，精油贴布呢就不要撕开，放在脸上。啊，这样子就会让你睡得比较好。那为什么它有这么多的功能呢？是因为里面有这个薄荷草精油跟这个尤加利叶精油，还有冬绿树精油，它有很好的这个镇定效果。然后呢，都是没有药性成分的。你粘了上去之后呢，它上面有一个技术叫九微米光波，它会渗透到你的皮下6cm 六公分，所以呢，它会做到很好很好的这个调理，然后也舒缓你的酸痛跟不舒服。精油贴布也是非常的好用，一盒里面呢有10包，每一包呢有5片。那一整盒算起来就50片哦，50片才110块。如果你在外面呢买一些其他的品牌啊，而且是有药性成分的、哦，一片呢粘起来一盒二，它一小块一小块，你粘起来都没有我们精油贴布这么大片，只有1/3片都要卖7-8块钱了。我们一片算到来2块多，是不是便宜很多？而且加上大人、小孩、老人家都可以用，完全不用害怕呢有这个药性成分哦。所以呢，艾多美的产品是不是便宜又好用啊？那这个新年还要不要出去外面办年货？所以大家都在这里，对不对？对，艾多美做了之后就不用办年货了，年货艾多美帮你办好，吃的用的通通有，对吗？那今年祝大家2018年过一个大肥年，艾多美生意红红火火，新年快乐，谢谢。